师姐，那边有个孩子。金鱼，难道魔宗对无辜百姓下手了？快走！ 贼子竟然对无辜孩童下手！大师，小心！施主，接住！ 听不召唤，归来。
有帮手，何人胆敢在此行凶？还不错吧，好好培养吧，他可是你战斗中的好伙伴哦。喂，你们干什么？
为什么抢我的灵兽？哎呀，不好，正主回来了，快站住，还我的灵兽！